中共的极端疫情管控引发了白纸革命。日前，习近平罕见谈及这一抗疫运动，称是疫情导致。外界分析，在民众的怒火之下，中共当局会放松相关政策，但民众的反抗与中共的破坏都不会停止。12月1日，到访北京的欧盟理事会主席米歇尔与中共领导人习近平举行了会谈，双方谈起了中国各地大量爆发的抗议活动。米歇尔向习近平强调，和平集会是一项基本的权利，是记载于世界人权宣言和国家机构中的权利。根据南华早报报道，参与会谈的欧盟官员披露，习近平称，抗议的原因是民众对3年来的疫情感到沮丧，抗议主要人群是学生和青少年。习近平还表示，目前在中国流行的病毒主要是奥密克戎变种，致死率低于之前流行的德尔塔变种。欧盟官员认为，这将预示着习近平即将放宽风控措施。大陆官媒在报道本次会谈时只字未提上述内容，而且官方一直否认国内爆发的大规模反抗运动。11月24日，乌鲁木齐发生的一场火灾惨剧，导致了44人的死亡。据传当时楼门被锁，消防通道被堵，这是中共清零政策下的又一血债，点燃了民间抗议之火。随后，抗议浪潮席卷了中国各地，到处都有民众群起反抗清零风控。全国各高校的学生也纷纷站出来发声抗议，很多抗议者手举白纸，现场不时传出共产党下台、习近平下台、反风控、要自由等口号。抗议事件发生后，近日逐渐出现了防疫放松的迹象，包括解除部分封锁，允许病患者在家隔离等。但网上信息显示，也有很多地方仍在继续大建方舱，到处拉人隔离，还有的地方刚解封就又要封，乱象频出。中共在海外设立的检查站已引起了各国的关注。最新报告指出，中共政府在53个国家设有102个检查站。目前，美国、加拿大、英国等14国已展开调查，爱尔兰和荷兰已宣布关闭境内的中共检查站。12月5日，国际人权组织保护卫士发布最新报告，指出中共政府在海外设有102个检查站，比9月份公布的54个增加了48个。这些检查站分布在53个国家，这些中国海外检查站被指侵犯他国主权，打击对中共政府持不同政见的海外华人。新发现的海外检查站大部分是江苏南通和浙江温州公安局自2016年以来设置的，目前已有发现4个地方公安局设置了海外检查站，包括福建和福州。近日，英国人权活动家全面揭示中国人权真相的新书在加拿大发行，多名跨党派议员向公众力荐，并呼吁自由世界应联合起来制止中共的暴行，坚定捍卫人权。中国关系、中国暴政内部及周边30年作者罗杰夫表示，这是一个警钟，让我们认识到中国国内镇压的严重程度，也认识到中共政权对我们构成威胁的严重性。此书涵盖了作者对香港人、维吾尔人、西藏人、法轮功学员和各国异议等80余人的采访，以及对活摘器官、群体灭绝等话题进行的国际调查。作者罗杰夫是英国著名人权活动家。近日在渥太华新书发布会上，他讲述了自己在中国的亲身经历以及出书的目的。中国关系揭示了30年来中共对西方民主社会的渗透及经济掠夺。与会者还探讨了自由世界应该如何面对中共的挑战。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12月5日被英国金融时报评选为2002年度风云人物，表彰他成为乌克兰人民反抗俄罗斯侵略的勇气和韧性的化身。泽连斯基2019年当上乌克兰总统之前，是一个完全没有政治经验的喜剧演员。金融时报提到，在今年2月俄军入侵之前，许多乌克兰人认为泽连斯基是一个试图迎接高级职位挑战的业余政客。但44岁的泽连斯基凭其非凡的领导才能和毅力，在历史上占有一席之地。
该报形容泽连斯基就像英国前首相丘吉尔，后者在纳粹德国发动闪电战期间透过广播团结全国，而泽连斯基利用社交网络不懈地争取西方的军事和财政支持，说服欧洲人承担对抗俄罗斯独裁者普京的巨大成本，并为基辅提供加入欧盟的途径，将乌克兰的困境变成影响欧洲和美国领导人的道德标杆。金融时报认为，泽连斯基在俄军入侵开始时决定留在基辅，而不是接受美国提出的撤离提议，这是战争中最重要的时刻之一，激发了乌克兰军民的抵抗，这出乎乌克兰人和西方盟友的意料。正是出于这些原因，金融时报选择了泽连斯基作为年度风云人物。